交大客管所的林世平教授就到场来支持我们了。那我们现在就先来欢迎邢教授上台为大家主持。主持人，我们的贵宾 Peter， 然后秀山老师，各位同学啊，然后还有各位来宾哦，大家早上好。今天我非常荣幸，也非常高兴哦，被校长老师请到这边来跟大家说几句话。其实他说只要讲两分钟就好，我想要只讲一分钟，因为宝贵的时间我们要留给 Peter 来跟大家分享他的经验。那我曾经记得有一位创业的人哈，创业家，他说创业其实就等于从一座很高的山上往下跳，然后你跳下去的时候才开始组装你的降落伞。那我们今天非常的高兴，我们又来听另外一位年轻人从高山上跳下来，然后他在肩中组他的降落伞的故事。有理念、有愿景的创业家到我们现场的时候，他总是又再一次的激励同学重新思考一下自己大于未来要怎么样发展。所谓的新创业活自己，就意思是说，在鼓励同学在年轻的时候就尽量开始去思考自己怎么样去创造自己的愿景，然后活出最好的自己。那我们也强调说，其实等一下 Peter 会跟我们分享，其实创业历程应该是当你发展一个愿景的时候，其实就是你的自我修炼的开始，这样。因为中间你必须面临，你有很多很多你自己这边要成长的，跟你的创业历程还有跟你的愿景一样的大，所以你会面临很多自我发展或自我领导的历程。因为我们新创活自己是从管理学院的愿景领导跟自我领导的概念来的，所以当你的愿景在开始发展的时候，你这个人就要持续的成长，然后你要经过一波又一波，像刚刚那个视频老师说的，在过程当中你要很快的开始组装你的降落伞，所以它考验着你的智慧、你随机应变能力，甚至有时候你放下能力，甚至有时候考验你坚持的能力。所以在这过程当中，你就会经历你这个人会经历千锤百炼，以至于到最后你能够活出最好的自己。所以这是我们这系列那个讲座最主要的那个精神跟遗憾。那老师也算说你们很期待 Peter 开始讲，那我就讲到这边吧。所以我们继续那个静待，等一下 Peter 跟我们分享说他那个组装降落伞的过程。
并着迷于宽修老旧家具的雄厚感及每个设计产品背后的故事，从而发现国外会派专人去寻找优质的设计品，但在台湾却没有一个提供设计师贩售自己的创作的平台。为了使台湾的每个设计师也有机会可以分享他们的作品，林俊先生便决定放弃高薪的工作，毅然决然地回台湾创立了Pinko。我们太有才了。